分贝家族的第一次相遇在一阵狂风中开始了。谁会挑这种天气来露营啊？别吹了。不是，该有六根杆子吧？哪里有六根杆子？放了，大家都放。我刚脸被呼了一巴掌。但再多的狼狈也阻碍不了他们对转分贝赢舞台的渴望。截止到目前为止，分贝家族赢得的分贝数量是分贝家族谁都不如，我们棒。